Surprise.想不到吧？嗨嗨，Hello。一下就比我们官方开直播的多了。こんばんは。こんばんは。大家晚上好。Salut。Friday night， 今天礼拜五晚上对不对？对啊，没错。天哪，我不敢相信。我也不敢相信。嗨嗨嗨！我在喝，我看一下哦，培乌龙无糖手冰，非常的嗯。Hello， Indonesia fans。Hello， 大家好。我们今天其实很随性，就是大家应该看得出来，我们今天就是吃饱饭坐在家里，想说上来跟大家聊天。今天真的是来聊天。德政，哇，大家眼睛很利耶，这样都看得出哦，也是啦，那代表他们杯子做得很成功。这样大家看得出我们穿什么？大家要不要猜一下我们今天穿什么衣服？看得出来吗？猜得出来，对啊。哦，Hi from Colombia， 我有没有念错 ？Colombia 没有，没有念错嘛，对不对？还会有另一个系列吗？哦，什么意思？全马练的如何？哇，真的是非常的。非常的累，我现在一周五练，只休两天，然后，对，今天是刚好休息日，不然我现在基本上已经快要进入睡眠。练跑到底在干嘛？我们练跑两种，一种是练间歇，然后一种是练长距离。然后间歇的话，比如说我现在因为我是跑全马课表，所以我现在我会先练暖身20分钟，然后在800公尺的间歇跑。这些怎么样？跑一跑停下来。对，就是冲刺800，然后休息200公尺，再冲800，然后这样10趟。所以这个课表我之前半马的时候也没有那么硬，然后现在超级硬。然后像我明天就要跑明天要跑一个半小时，它就是我就是要跑一个半小时，不能停的这样，就是要让自己习惯长时间的运动，可以跑慢，但是要跑很久。对，听起来就好累。团长好像一脸疑惑，就是来跑跑看就知道那个感觉。有人说你在台北追星人很帅，真的假的啦？真的假的？追台北追星人很认真哎，真的看得到我吗？我最近去看那个什么很好看的宫崎骏啊纪录片那个吗？之前试片会哦，你是试那对，我今天有看到他写说10月10号上，我说哎试片会看。想看真的很好看，看到枯萎，大家可以去看。大家如果喜欢就是宫崎骏这个老先生的话，大家很推荐大家去看。就是能看到他其实虽然是一个奥斯卡世界级的动画师，但是他在日常跟生活上、创作上其实跟我们一样，他也是会一直抓头想不出来，想破头，一直抓啊怎么办？这样也是会有瓶颈。其实他也是一个平一是一个凡人、啊、正常人。对，我觉得那个，然后就看到他《苍鹭与少年》背后的创作的整个过程，好像从3000多天吧，3000多天。对，就有一个人跟着他拍他记录他这一就是等于贴身的放他纪录片的概念，对纪录片的概念这样拍。所以他这个动画，他筹备了快10年的时间，3000多天的话，3000多天，832，是300天还是3000天？三，反正很长一段，300到4年，我觉得啊，1000多天了，一千多天，一千多天，差不多，他们生一部动画片出来了，4年，就像我们生
一件衣服要办了，办下次也要有人这样随时拍着我们，这样我们每天在那边抓头抓痒，然后反正就是这个看到他整个创作的过程，我觉得也是蛮感动的，就是好像在各行各业大家都是如此。我觉得其实创作本身就是一件，它是需要时间，然后它也需要耐心，嗯，然后其实它本来就不是件简单的事情，嗯，而且他就说他每次他这次创作这个《苍鹭与少年》，他说他把他头都打开了。是他的脑洞打开，对啊，他说他为了要创作这一部。那你在创作我们 NU 的衣服的时候，我都失眠了，一直失眠了。欸，他好像也是失眠，我这样好像跟他做对比，没有那么厉害，但他也是一直失眠，也是很担心东担心西。艺术家就是要这个气息，好像是这样子，对吧，啊？我也会失眠，因为失眠。运动不够，运动好不够失眠。我们声音够吗？我们声音够大声吗？紫色大学梯可以开麦吗？我们都没有看到留言。对啊，抱歉，我们聊我們聊太聊心太开心了。看一下，不是跟我们闲聊，是我们看他们闲聊。会痒就去洗澡，突然进入自己的世界。好了，看留言，看留言。最近在忙什么？最近哦，最近你说除了 NU 之外的事情，啊，NU 之外的话，其实就准备年底的马拉松嘛。然后因为我其实前面我到现在手机还没到，就是我原本大家知道我要换 S6，嗯，然后我前面是因为我想要配方案升级，嗯，因为我个人现在还在4G。嗯，然后我想要搭配5G 方案申请，可是因为这次太缺手机了，所以我虽然很早就去排队，但是到现在还是没有排到。嗯，然后我就在上个礼拜，我决定不忍了，直接去订了一支空机。那什么时候会到？大概他那时候就跟我说3到4周了，所以应该是10月底或11月初会拿到。然后订了一支黑色的，很期待，因为接下来就想说，一方面我也可以记录我这个整个全马的过程，就训练过程。哦，可是没有人帮你拍，你要怎么拍？就是脚架咯，你就放在那边，然后一直跑，就是想办法。然后或者是我们有上课的时候，就请朋友帮我拍一下，拍一下这样。就我想要多做一些影音啦，就是因为现在也觉得看自己也看了很多人的影音，也觉得蛮有趣的，然后也想把它记录下来。我觉得这件事情真的很有意义，因为我看那个宫崎骏的那个纪录片，嗯，就是如果他没有人记录这件事情的话，对。是我们其他人不知道他们中间发生什么事，是经过什么才会有这个结果。对，我们不知道他过程。对对对。那有时候过程其实很感人，就算我其实是没有看过《苍鹭与少年》的，嗯嗯嗯，但是我看完那部片，我很想看，嗯，因为我知道他的过程是怎么样。然后我光看过程，我就已经痛哭流涕。嗯嗯嗯。那对啊，你等我看完纪录片之后，我们可以一起看。你也没有看过，我还没看，对啊，我们到时候可以一起看。嗯，刚刚已经有人说请余导拍了，拍什么《苍鹭与少年》？不是，拍我的纪录片，全马纪录片，旁边一个现成的摄影师。对啊，那不好请哎，要早上7点到空机是最划算的，是吗？嗯，我这个我还真的不，其实也蛮多人这样说的。可是他配方案不是加上去也是一样的吗？对，就是要经过各种精算之后。如果你用得到5G 的话，当然配方案还是划算了。但是如果你4G OK 的话，当然是空机比较划算，我觉得。可是其实我也是4G。对啊，所以我现在觉得，反正大家觉得4G 跟5G 有差吗？我也很想，有人有用5G 吗？帮我们解惑一下。对啊，到底5G 是真的还是假的？趁人家去洗澡就开直播，你是说拍人家洗澡的意思吗？嗨，以 iPhone 来说，嗯，因为 iPhone 毛利少，嗯，什么意思？等于是电信行收到 iPhone， 它其实卖空机，它赚钱比较少，嗯，的意思，嗯，是这样吗？不确定。那这样是不是等于
其实可是如果按照后面结果我们消费者来算的话，其实价格没有差很多的话，对，就是不给天信行赚那么多。对，基本上天信行应该是。可是你赚钱比我亏钱还难受的意思。所以我们要买公积的概念，不给你赚这样。哇，大家都很懂呀、哦，是固定的、哦。对啊，大家真的很懂哎，我们两个三C 白痴。4G 是假的、欸，对啊，4G 够用，因为我后来5G 是假的，问了很多朋友，就是一些创作者，他们也都是用4G， 然后我想说，好吧，他们都用4G， 那我就应该也够用，所以我就定了。然后那时候白色跟原色其实有现货，但是我就想要等黑色，所以我就想说，我从11等到16都等5年了，我应该没差那一个月，所以我就再多等一下，那不要等17。我原本是想等，我原本每一年都这样讲，然后一直等下去。我原本是想，因为你有跟我讲说不要买双速机啊，你那时候我讲的吗？你跟我那时候有提过。我只是说15跟16好像没有差很多。对，看到出来了以后。就是，然后那时候我也有看到人家说不要买双速机，然后我想说还是我要等17。后来不行，可是我觉得这支我撑不下去了。他现在直播的这支已经是古董，对，已经快不行。iPhone 11 Pro Max 256。当时最顶的，他已经拍照有点那个 CCD 的感觉。对啊，大家知道 CCD 什么？复古的那个相机、我那天在用美图秀秀，在就是在看那个滤镜。他现在有 iPhone 6，然后什么 iPhone 7，对对对，然后再过来 iPhone 11的滤镜。好，反正我现在目前还是维持4G 啊，然后到年底前，我就希望拿到新手机之后。也可以多发，就是多记录一些短影音，然后把这个训练过程拍下来，然后有一些生活上面觉得有趣的事情，也可以跟用透过就是短影音的方式，然后可以跟大家有一些多一点的互动。不然拍照片拍到后面也会觉得好像比较就是比较类似的东西，大家看了可能也会看腻，然后想说好吧，既然有新手机的话呢，就认真的来拍拍片、剪剪片，学习一下。那你呢？最近我想要拍 YouTube 啊，我之前跟你聊过。对啊，我知道啊，全力支持啊，拍一个 YouTube， 因为我也是这样想，就是我觉得生活其实还蛮多东西可以记录的。对，以记录的点出发，对对对，而不是说我刻意要去做什么。对，所以我其实已经有准备好一个主题了。哦，嗯，主题可以先跟大家透露，是我跟我爸爸妈妈有关的主题。哦。对，然后他装作都不知道，好烂的演技哦。对，我然后我也那个下手了一台很小很小的摄影机，这样子而已吧。然后我就是要认真拍一下，然后最近就一直在研究人家别人的，就是 vlog 分镜是怎么好拍的，好的人是怎么画的。我就在哇，他要拍这个东西的话，他会切几个镜头，然后从哪里开始。切进来，从哪里出去？剪接，对对，我在学这个东西。我觉得现在真的是素材真的很多，就是然后不管是 YouTube 还是各种教学，对啊，我如果 YouTube 频道先弄好的话，再跟大家讲。订阅开启小铃铛，订阅开启。虽然可能没有那么多主题，因为一开始我就是我们有些想记录的东西才会去拍，但没有办法，真的像。很厉害的人，他们每一个周播或者是播这样月播的，对，要月更啊，月更、周更这样。但是我觉得那就是比较像是一个你的资料库或是你的档案库一样。而且那也是自己有回忆的方式，啊、我觉得像、就像你可能过10年后回去看到自己那时候是这样子，那时候我觉得那也很不错。真的过十年都没变，就跟我一直觉得拍戏其实对我来说也蛮酷的一件事，对，因为你可以看到以前小时候的样子，虽然尽管觉得演得很烂或者是很蠢，对，但是你就会觉得说，哦，我小时候曾经就这样，对对对对。然后像我小时候唱歌的声音，就是你去听布拉格广场都听得到，你顺便打个歌，对，就是小时候就听得到。听得到小时候的声音，不然你很难再听到小时候的声音。没错，我觉得不管是这些作品，以前要靠这些很大的。东西才去生产出来的，可是现在就是有自媒体，所以我觉得这个还蛮珍贵的。既然都有这个东西，我们刚好不去做。没错，没错，没错。说得好。布拉格广场，对啊，每次去 KTV 必点。我们有小时候版跟成熟版的不同的 rap。对啊。
我是这样啊，就是今年最后这一年我，对啊，这一年最后几个月，我应该会做这件事，好好做这件事。最近都在研究这些，去画别人的，拿别人的影片去画分镜，很好啊，很好啊，就是要这样。研究狂人，所有的东西都是从模仿开始学习。对啊，去画分镜，很正常。对啊。我是觉得，反正现在离2024年底也真的剩不到三个月了。其实三个月很短的，你要做一个确切的一个东西，其实很难。啊、没错，光我们一件衣服，我们要做，要从一开始打版、开版，对，到整个最后定下来，然后准备要下生产一个量，我们大概就是真的是半年，差不多，真的是半年，因为你中间还要调整很多次，你工厂寄过来，然后你调整以后要寄回去，他们要再调整一次，再寄过来，对。哦，來來这个来来回回两次三次，就是一个月跑过去就没了，对啊。所以其实，而且人家说习惯养成21天嘛，所以本来很多东西就是需要一点时间。哎、欸，说12月是什么圣诞礼物？是 NU 的吗 ？NU 的圣诞礼物？NU 会有圣诞礼物哦。NU 是圣诞节的配色吗？可以期待一下。上次发的其实有人看到了，绿色的那个，我们在挑线的时候，在选配线的时候，那个不是衣服啊，那是裤子啊，哦，是裤子啊，对啊，是算是圣诞礼物吧，对啊，圣诞礼物，但是我们这个圣诞礼物也遇到了蛮多麻烦的，现在还在解决当中，对啊，还没出来，对啊，还在解决当中，会顺利的啦。会顺利的，我每次都遇到很多事啊。对，讲到这个，我们上次官网挂掉，大家知道吗？我们之前第几天的时候，好像第一个上个礼拜，我都绝望了，我就觉得说，哇，我怎么会点不进去呢？官网直接不见了，啊、你搜就是搜寻不到、啊，就你打网址上面是没有我们这个网站的，直接不见。很恐怖欸、大家有发现吗？在我们说之前，大家应该没有发现，因为那几天应该是人比较少。对，刚好平日、啊。对，刚好平日。对，有发现的人可以举个手，因为我们官网。对，台风天的时候。对。哦，对，因为应该台风天，然后那时候觉得、啊、哇，糟糕，又放假很多天，对，他们客服没有办法处理。没错，没错。但好险。好险你修好了。对。好险，这个3C白痴居然有办法变成工程师，真的我是蛮开心的。以后变成要不要需要帮您修个电脑吗？我觉得真的哦，我们从来没有想过官网会挂掉哎、欸。对啊，从来没。自从我们架好之后，我没有想过官网会坏掉哎、欸。对啊，到底是什么情况官网会坏掉？我没有看过一个牌子，除了他那种被骇客攻击。对对对对，我们为什么官网坏掉？对啊，我们到底为什么官网会坏掉？大家如何订购 NU？ 去。我们的那个 IG 上面那个简介都有 NU 的账号，你点进去，然后 NU 的账号官方 IG 里面又有一个网址，你点进去就到 NU 了。对，或者是有人可以帮我打一下那个 NU 的那个网址，对网址，对网址 www.andyu.com.tw 对。请修理我们啊！什么狼虎之词？不可以这样，是不是瞬间访问量？应该不 是，因为那几天是应该台风，不知道什么影响，但是反正官网就挂掉。然后我们是忙到一半，然后我说奇怪，我们官网怎么进不去嘞？他说真的假的？然后是真的进不去。然后我们一直试都不行，然后怎么东西重新整理啊，什么都不行的。哇，那个晚上已经绝望，我想说。感觉没忘了，怎么会挂掉嘞？怎么会一个网站这种东西？对啊，好好在那边，为什么会突然间不行呢？我们遇过，商品货的问题，对，遇过量的问题，量的问题，遇过天气台风的问题，还遇过选举的问题，遇过选举的问题，那个也很扯，那边也超扯的，什么东西？然后遇到台风的问题，对啊，哇，我们这个东西真的是，但后来我就觉得，我们每一次就是要。就是都得碰到点事情，然后觉得，但最后都会完。我们每一次都有碰到事情，其实，但没关系，我们最后都还是好好的顺利度过。两位
遇到不同意见怎么办？剪刀手部打一场，打什么不好说。乱讲，就我的台，等下被 ban 掉，等下变成 Andy 不见了，我真的会哭哦。你的账号不见了，我真的会哭。在指南宫偷哭，为什么要在指南宫偷哭？小瓜在指南宫，小瓜住南投，对不对？对啊。指南宫在南投吗？对啊。日本语字幕 ，NU 就是遇到一堆鸟事的体质，真的哎。一堆鸟事的体质。我们原本觉得我们这次、真的有人网址进不去，以为打错网址了。对，因为那时候我记得我有看到客服有人传讯息了说，说就是他进不了官网这样，虽然不多，但是真的也有。我们原本觉得我们这次感觉是什么都准备好了，非常非常稳的一次。有人要加入吗？这个是不认识。嗯，然后想不到最后还是出了一个网站问题。太妙了，太妙了。From Japan, I love you. I love you too. 所以，我们其实到年底呢，这个说长不长、说短不短的这三个月，我们也都有各自的目标，准备完成前进它。然后，那你觉得呢？就是到目前为止，整个不管说今年也好，算是一个小回顾啦，就是到今年也好，或者说你的人生到现在这样子，你觉得你有做自己吗？就是说，还是你满足于现在这个状况吗？我觉得我今年变很多，自从我留了长头发之后，怎么样？比较有洗头？不是，因为我大家如果真的比较了解我的话，我小时候其实也是这个长度的头发啊，然后我小时候因为留长头这个长度的头发，加上长得也比较秀气，所以以前小学的时候都会被班上的男同学嘲笑，说你太漂亮，说我是女生这样、哦，小女生，说我是女生，然后就是都会，我也不知道这算不算霸凌，但是你内心有感觉到不舒服。我那时候只是很疑问，为什么要说我是女生？我还去问我爸，然后我爸就说，因为你长得比较就漂亮、就好看，所以就清秀，所以人家才会羡慕你、嫉妒。但是小时候没有办法理解这件事情，小时候其实蛮在意。然后我觉得这件事情一直啊，我还因为这件事情跟别人打架过，真假的？我记得那个人是稍微壮一点的，小学的时候稍微壮一点的、像是班上的比较胖虎。对，胖虎那种型，然后他头发也是短短的，然后他就是这样，然后我小时候很喜欢 Chinese 功夫，你那时候多高啊？你那时候我小学其实很矮，我小学毕业才158，真的、所以你是比较瘦的。对对对对，然后他那时候就胖虎胖虎的，然后我就因为他一直在这样说，然后会拉拢其他人来一直嘲笑我，然后我就生气，我就给他一个飞踢，就是真的是那种 Chinese 功夫，哈啦那种，哈啦。然后自从踢过了以后，他后来就没有再这么明目张胆的像去嘲笑一个人。对啊，然后我觉得现在想起来，那应该不知道算不算霸凌，但是我那时候还没有还太小，不会去还没有办法去理解这个霸、不知道霸凌定义是什么。对对对，但现在回想起来，可能有吧，是算是因为是有影响到情绪，对啊对啊，没有必要。就是去影响别人情绪啊，我觉得这个是有点多的，而且你这个感受你也是维持到现在，你都还记得。对对对对，我觉得是可能是这样子。然后讲到这个头发的原因，为什么想要头发呢？因为我自从现在留了长一点的头发以后，我发现我好像回到了小时候的那个样子的感觉。然后我发现，我好像其实一直都很喜欢自己长头发的样子，从小时候到大，但是中间有一段时间，那挺短的，对，因为被，当然撇除那些当兵啊什么的，对对对，但是因为我们在这个行业，其实好像，当然常常长辈或前辈都跟我们说，我们还没有红、没有知名度的时候，你不要
想的时候，你可以多做自己，嗯、或者怎么样，因为你永很永远都是会被市场去选择的，会定义的，调成什么样的状态。对，所以通常现在市场可能需要是这个样子的人，需要长得比较粗犷，或者是比较运动阳光的型的人，然后我就要去把我自己至少外表。尽管我可能不会没有办法跟真的很粗犷，那、我就要尽量用、我就不可能留一个喜欢自己喜欢的发型、我就可能要剪短的刺刺头或者是什么去迎合这个东西。然后好像在这段日子来说，一直在把自己变成另外一个人，去为了得到角色或者为了得到机会。然后这今年留了长头发以后，我就很感悟很深，就发现哎、其实我有自己喜欢的样子，然后。对啊，其实我也可以在自己喜欢的样子里面做自己，然后不被别人的，就算今天有一个别人来说，哦，你好像女生哦，你什么的，我就是我不会啊，我就是长这样，我很喜欢我自己的样子，对啊，我不会再受别人影响，然后我也觉得现在这一段时间有这个机会，可以是自己跟自己相处的一个状态，我觉得是蛮好，我觉得就是这种自我肯定的价值，对啊，就是你感受到自己的价值，当然如果有。戏或者是有工作在拍的时候，我们一定要变成那个角色。那是当然，因为那是工作的一部分。对对对 对, 對, 對但是在这个没有的这段时间里面，我觉得可以做自己是很幸福的一件事。然后我自己也觉得发现，就是我现在是蛮喜欢自己的样子。感受出来。就是其实看你的 IG 照片也能感受到。是吗？就是我有翻过你很久以前，包括说你那时候还在美国读书的时候，然后跟刚回来那时候，然后那时候我记得，但你那个时候样子其实我觉得也蛮帅的，老实讲，所以那时候都走一个比较利落短发，然后那时候当下流行的感觉，但是那时候感觉会比较像是知道你是走在那个时代流行，但是你现在的风格就是很明显，就是你没有硬要去说现在流行什么你就要变成怎样，你现在很明显就是。你自己喜欢什么就对对对对。那我觉得我们在这个行业里面好像很难做到这件事，其实，除非你已经有一定的程度，对对，不然真的很难说你想要什么就什么。而且我相信，就算那些很有程度的人，其实他们有时候也不一定真的很容易做自己，因为他们背后可能还是得、有些包袱在，对，有些包袱在，也是都很辛苦啦，我相信。我不会出席影展，金马影展，因为我那个星空下的岛屿会播，但我不会出席。不过你刚才讲到那个，那你有觉得你自己的现在状态，或者是就是你刚才说小时候样子那件事，就是你是很喜欢小时候那个样子，然后我跟你有点不太一样，是我小时候的样子是我小时候很胖，然后我国二的时候就98公斤。对，那时候就是个很圆很圆 的小胖子这样，然后那时候在班上，其实我觉得也是有被霸凌的感觉。那、就是那你有所谓的容貌焦虑？你说现在吗？那个时候，那时候好像还没有这个词。我觉得那时候没有，那个时候没有那个词。那时候我觉得也还好，我可能那时候很乐天，那时候很蛮乐观的，然后反正就觉得我也没有觉得自己到底怎么样，就只是知道、就是比较胖，然后也没差这样。但是那时候班上同学当然就是，我记得某一个学期，因为我国中的时候大家都是某一个学期，好像全班会带头的那几个，他们会决定，好像学期数的时候他们会决定说这个学期排挤谁这样。然后我就是在好像我记得是国一下还国二上的某的那一个学期，然后那个学期我就是被排挤的那个人。可是没有原因。没有轮到你，对，就是可能就是感觉我们可能本来比较就是边缘一点，然后就刚好轮到我这样，对，然后但是我觉得我可能个性真的是比较乐天的，就是会觉得不舒服，会觉得有点自卑，但是老实讲，就是还是慢慢的去克服它，然后后来就觉得说还是想要减肥了，我觉得就是当你被笑久了，然后。我觉得，与其说被霸凌，我觉得就是一种没有信心的感觉。我觉得会有点自卑。我觉得这个就是反而是一种到现在都还会有的状态。我觉得这个比被霸凌这件事情对我来说，在我身上还要可怕。是什么？你就觉得自己没有自信？没有自信，对啊，就是因为你小时候根本不是个帅哥，或者你不是一个会受大家注意的人。
所以其实就是你就只是就是你就算你后来瘦下来了，然后得到大家的注意之后，但是你内心还是有一个声音，你还是会觉得说自己好像还有个不配，对，或是小时候那个东西还是在的。所以我觉得那个东西它是就是真的是跟到我现在一辈子的东西，但是我也没有去否定它，反正它就是在那。然后包括说为什么会做那么多运动，就是因为我也很怕自己身材走样，所以我就会一直给不管是要跑全马也好，或是之前打拳也好，或是平常重训这些，就是我知道我就是比较易胖的人，然后我又很怕自己变成那样子，我可能又会有那种没自信心的感觉，所以我就会用更多的力气来让自己维持这个状态。但是话说回来啦，就是像你刚才讲到的说接受自己跟肯定自己这件事情，我也还在想，因为我也会想说，如果我真的对自己我很够喜欢自己的话，我会不会其实我也不用那么在意说我到底是胖瘦也好，还是别人到底怎么想我也好，因为我觉得我还是比较容易在意别人的眼光，就我觉得就是我在意别人眼光这件事情就是来自于青少年那个阶段，对，但这个就是一直的课题，对啊。我国中的时候也有被笑啊，我国中的时候因为已经剪短头发了，但是那时候不是被笑像女生，那时候是被笑说脸很长，大家看我的脸，哎呀，我把你脸很小吧，他们都笑我脸很长，然后都是，很奇怪，是女生笑我，然后女生笑我脸很长，然后说我是，肯定是你比他们漂亮，我忘记他怎么，啊，他说我是马脸，对，很巴的女生，这已经对我来说留下很深的记忆。然后就是我觉得很多时候我觉得最不该真的我现在我回想起来我很讨厌去就是这样去跟别人说就是他的容貌是怎么样，对啊对啊对啊，因为容貌不是一个人可以决定的，他是先生下爸爸妈妈生给你就是这样子，然后恭喜这件事，我觉得去恭喜这件事情很没有道德，对啊，因为你看虽然小时候但是这个东西会留下很长久的影响、后果跟影响，其实是。然后就像你说的，别人攻击你的身材或怎么样，就是到你现在还在试着在 working on it， 对，就是你在工作这件事情，我觉得这是，对啊，就是这，我觉得这些人应该要检讨一下。但是没有办法，事情都发生了，我们也曾经，就是会受伤，那可能现在比较刀枪不入，因为出社会之后，对啊，就像现在，人家如果说我脸长，或者是像女生，我就是啊，怎么样，我开心，我自己喜欢就好了，对啊，要去管我又没有要跟你干嘛，你又是谁，我干嘛管你？真的，自己开心就好了，我自己喜欢，我自己过得开心就好了，对啊，哎，对，也还是会被笑，我觉得容貌。真的很不应该去攻击别人的容貌，而且我觉得你刚才说的那个容貌焦虑症，在这个当下，我觉得真的是很严重。我是说这个时代，因为大家社群太发达，然后每个人看到的东西都是被修饰过也好，或者什么，就是每个人都在比较，无时无刻你会接受到大量的比较。可是我觉得这种如果是自己拿自己跟别人比较，像是假如说我拿我跟什么金城武比较，然后我产生容貌焦虑，我觉得这可能你自己要调整一下心态。对，但是如果是别人攻击你，就是你可能发了一个照片在网络上，然后人家在上面，因为我常常在无聊，每次就会去翠翠上面看，然后那个翠翠上面就会很多，有些人会有发自拍或者发穿搭，可是下面就有人会笑他，或者我就觉得这些人真的是很没有必要，就是你不喜欢你可以不看或者什么样，为什么要用言语或文字去攻击他，你虽然这些是文字，但是你看到的人肯定心里会受到影响，对啊，受伤，你没有必要去攻击一个你不认识的人，没有仇人，为什么这样没有比较高尚啊，对啊，我觉得这个，对啊，没有，可是没有办法，现在的网络社会好像就是，对，就是会生态就有点这样子，对啊，所以我们当然就是提醒自己不要做这样的事情，对啊，对啊，所以我觉得每个人都应该喜欢自己的样子。你是什么样就是什么样子。对啊，每个人都是，对，每一个人都是最特别的，真的，每一个人都是最特别的。没错。不为别人，没错。如果我现在我有一个很小的弟弟或妹妹，我一定会每天的赞美他。
我觉得赞美很好，我一定会每天赞美他，因为我长大的这个环境，我爸爸妈妈的这个岁数，可能他们受的教育常常会是，在管小孩的时候，常常可能会是。你别人家怎么样怎么样啊？比较会比较、嗯，或者是姐姐你比较自律啊，你都会很怎么样？你都不哪里不好啊、嗯？你做事情怎么样都做不好啊什么的、嗯？然后我觉得这其实对我来说也影响蛮多的。就我从小就会被觉得说哈，我一直都是这么不太会办事情的人、啊，或者是我一直都我就是可能没有那么好。就我觉得这会潜移默化。对对对。所以我如果有一个弟弟妹妹的话，我会一直去夸奖他，去鼓励他。我相信这个会造就他比较更有自信。对，因为自信这个东西跟做自己其实有时候很相关。对对 对, 对。然后这个东西是非常有魅力的。嗯，说到赞美这件事情，我最近也在养成这个习惯，就是说大尽量的，就是去赞美别人。就像我其实每次只要吃到好吃的餐厅，就是我最后都会去。像我刚刚晚上去吃了一家拉面店，算是面店嘛。嗯，然后我就觉得他们家真的蛮好吃的，就是小菜卤的也很入味、嗯，然后汤头也很棒。然后最后结账的时候，我就跟那个老板娘说啊，第一次来吃你们家，但是我觉得你们家的面真的很好吃，什么、嗯、就是我觉得就是好像生活日常中，你可以更多的对分享正能量，正能量就是对不认识的人也好，而且其实赞美别人，你自己心情也会很好。对啊，对啊，就是你每一次我在夸奖别人的时候，我自己都觉得自己也很开心、嗯，然后看到对方的反应，他们也是真的就是。感受到我们欣赏他们的那种感觉、嗯，他们也觉得他们做的事情很有意义。那你有跟他收费吗？你说我还是要给他钱，我还是要给他钱。哦，他给你钱没有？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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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为我在日本，我在网络上看到一个日本的，好像在新宿还是涩谷吧、嗯，不知道，反正那种很热闹的地方、嗯。然后有一个大叔、嗯，他举一个牌子，就是他是要赞美别人、哦，然后就投钱，他就会夸你。哦不是，你下次可能在西门那个西什么广场，就看到我也举牌，对，香缇广场举牌子。康有哥是完全情商课、哦，我没有看过情商课，但是我真的我也很喜欢赞美别人。我第一次有这个感受是在美国的时候，嗯，因为美国的那个他们不是要给小费吗？可是不是，那是结账。而且我在一个商场，就是美国那种百货公司，像我已经忘记那叫什么名字了。反正就是有那种很像 Net 的衣服，它是开价那种。我那时候在那边逛逛逛逛，然后这个店员不关他的事哦、喔，然后他就经过，然后他就夸我说：“哦，我忘记是鞋子很好看还是裤子很好看，问我在哪里买的，这样很热情这样。”然后我就说谢谢谢谢，然后我在哪里买的这样，然后但是他也就这样走开，笑笑的这样走开。然后后来发现哇，这感觉他们好，对啊、嗯，虽然可能他们不是真心的，对，但是、哦、但是这个感觉是、嗯、我在台湾没有遇过，就这样、嗯、就是陌生人过来说，哎、嗯欸，你穿很好看的、嗯，对啊，就是很酷的一个，在我心里产生一个化学反应。对，对然后后来所以到后来以后，我有意识的会提醒自己去。多去赞美别人，对，多去赞美别人，就说：“哎、欸，你今天穿得很好看啊！我、啊、你今天很这个很好看，这个哇，你怎么那么棒？什么之类的。嗯”我觉得在这个过程中造成的结果是，那个人彼此跟你，我们各自的能量都是往上提升的。对，嗯，因其实我相信台湾大家其实人也都蛮好，其实但他们不会说出来，我觉得比较害羞啦。对对 对, 對，主要都是大家比较害羞，比较内向、嗯对对对。但是你一旦称赞他，他就马上就是很不好意思。你会看到，你会看到他的整个人是打开了，对啊，对啊，打开了这样子。夸夸我，夸夸我，蚂蚁说夸夸我。蚂蚁你很棒哦，敢要求我们夸夸你，非常有自信，加油，继续这么有自信。那你可以夸夸小青年跟香客吗？嗯。我觉得应该不算夸，我觉得那用夸是要感谢。对，我觉得这是感谢，嗯、就是我们一直以来都觉得，就是很感谢，就是千言万语都是感谢在心里。我们因为其实艺人也是一个工作，对啊，对啊。然后就像街头艺人也是艺人是，在电视上也是艺人，对，其实我们都是需要观众的，对。没有观众的话，我们就只是就我跟你一个行为艺术家，
当代行为艺术行为艺术家。所以呢，其实我觉得能够让我们今天当还是当一个艺人的话、啊，一定就是要谢谢这些观众。对啊，不然我们就对啊。所以我很感谢每一个愿意在我身上停留的人。对，就像包括现在正在停留的直播的大家一样，对啊，是这种感觉。终于有跟到直播，说得好，行为艺术家。你有没有看到我今天这个手红吗？为什么？我今天叫我去拜拜。为什么拜拜要手红？因为我写那个书文，然后要盖盖对盖手印，对，在名字上。今天天赦日，所以我有去那个拜拜。我们大家都被你们拿下了，没有啦，我们互相拿下。希望我们至少 NU 这个小家庭也好，或者是我们这一群人，啊、至少现在在直播间的这群人，我们都能够正能量一点，对，就正能量的生活多一点正能量。对，我们可以一起互相影响，然后感动更多人这样子。对啊。哎呦，我们今天算是来了一堂心灵鸡汤课，算心灵鸡汤吧，就是闲聊。其实没有啊，其实就是很真实的感受啦，很真实的。有新作品吗？新作品我就是明年年初，应该是明年第一季《星空下的黑潮岛屿》，应该现在确定会在客台播出，然后再请大家多多支持。欸、对啊，你那个预告片已经有露脸。对啊，有露脸了。开刀还是怎么样？对，很紧张这样。我们心灵被净化了，生活分享很好啊。嗯，这样感觉很好。对啊，真的是。我看了宫崎骏也做自己啊。嗯，他也很做自己。一下说退休了，然后一下又想话，又出来话，是不是？他没有在，就是跟管别人，管别人怎么看的，对，跟 Michael Jordan 一样，退休两次。穿二胎，穿二胎上班的，然后哇，你今天最说到二胎，最近真的这一个礼拜真的凉了不少就突然间。哦对啊、整个温度真的是有掉。对啊，晚上真的是要穿长袖。啊、我们长袖还有预购只剩一天，得到明天中午。大家看一下，这个东西只到明天中午，所以还没有下单的人，记得赶快去官方网站，有人帮我把那个贴出来。预购的部分就是我们之后。还是会有一些现货在网路上，但是预购才会有小礼物，所以如果大家喜欢小礼物的话，可是现货其实也要没，就是其实对了，其实量也是其实要没了，尤其是跟大家透露一下，其实米色已经要没了，米色 L 剩下个位数啦，对啊，然后 M 剩下也要没了，对，然后所以大家在把握最后的把握机会，几个小时了，直到明天十一点，对对对，就是两个礼拜。我看理工女说，对啊，理工女你有去看那个宫崎骏对啊，你有去看，是不是很好看？近期最喜欢的电影的，我还蛮想去看那个阴阳师的哦。对于我来说，我很喜欢这种，然后唰唰唰唰唰，对不对？这种东西。我想要去看猛毒啊，哦，猛毒还早吧？还早，我已经觉得他广告开始打了。就是还早吧，猛毒是什么时候？有人知道吗？还是年底？我不晓得，我蛮想看的。第一天就去看，从头哭到尾哦。啊，等我一下，等我一下，我也要去看。对啊，就是宫崎骏怎么能错过？我觉得反而其实因为我对宫崎骏老爷爷这件事情，就这个人，其实我原本也没有太多了解。然后其实我不是他的粉丝，也没有说特别喜欢吉卜力的片。但是我被感动的到是，就是一样是创作者，他这么厉害的创作者背后其实也是经历过很多来来回回，这件事情让我非常有共鸣。可以看你们哭吗？好吗？这样好吗？辣椒水，等我一下。Podcast 频道情不自禁的那些事，阴阳师预告看了就很吸引人。阴阳师就是我这种
就是中二病的人会很想看。我们那时候是去看哪一部电影看到的预告啊？台北最犀利哦，对对对，台北最犀利。安倍晴明，对啊，大家记得把握最后机会，因为已经有尺寸要没了。然后我们这次领口真的有加宽了不少，对啊，因为我们有太多人跟我们说这件事领口太小了，所以这领口真的是非常的。要再拉低一点吗？你要拉低一点。现在只能这样直播了。不行不行，我们还是很健康的一个人的聊聊天。班长的同归于尽频道规划了吗？同归于尽。欸，你的名字就叫这个同归于尽吗？我还在想欸，我在想说这个名称很重要欸。取一个有趣一点的。啊、取一个有趣一点的吧。同归，但是还蛮紧张，因为我老实说，真的没有拍过这种东西。它这种东西好像也跟不一样，同平常拍戏拍戏不太一样，对，它也是不太一样。而且你也要这种好像很强调节奏，对，你一开始就要把人家抓住，不然人家就点上一页，就很容易松掉。就是要有重点，一直有重点在扣着。对，嗯，这好像也是该写一个脚本，有个大纲要怎么拍的。而且现在 YouTuber 其实都超强，就是我们看到那些作品，其实都是已经是精心策划过的。对啊，不是真的不是随手拿起来乱拍乱剪，那都是想过设计过的，跟戏一样，其实跟戏一样。可以贩售身上这两件吗？身上这两件，我们只剩下这两件。对，我们只剩下这两件。卖你们，我们就没有衣服穿啦。留直播吗？这个应该不会留吧？太太废话，好像真的纯聊天。可以拍卖紫色吗？紫色，可紫色不行，我觉得紫色材质没有过。嗯，怕大家拿到手，嗯，不太不够。紫色重看不重用。那这件衣服它其实材质，我看到大家在群里面聊天，有人说。穿上一件素T，我们素T很舒服，对啊，甚至晚上冬天或吹冷气会冷。嗯，这一件衣服就是跟那个同样一个感觉，感对它的衣服的材质，你摸起来跟纯粹棉的衣服比起来，它就是嫩嫩的。嗯，它这件衣服是一个婴儿的肌肤，是一个嫩嫩的触感，对，嗯，是个柔软嫩嫩的触感，跟那个魔法材质 T 有点像，对，对啊，所以大家可以期待一下这件衣服。然后哦，我们下周。对，我们下周就会开始准备出货了，所以如果已经有预购的朋友，你应该是下周就会陆陆续续开始慢慢收到。对，大家也久等啦，马上就可以摸到我们这次。然后刚好这个天气，对啊，现在这个天气很适合，非常适合穿一件刚刚好。前面没有跟到前面没什么啦，从到尾都在闲聊，都跟现在这样一样，我都在喝绿茶，快喝完了。期待期待，对啊，我们很期待。爱你们，爱你们。可以选白色的啊，白色真的很好看，好不好？白色是我们精心设计的。我妈那时候一看到，她就马上说她要穿白色。就她穿 M 还真的蛮好看的。她完全因为之前上素T的时候，我妈还需要改短一点，嗯，因为我妈个子比较小嘛，她还需要改短。然后这次 M 她穿起来，哇，她超喜欢的，完全不用动。因为我们这个缩口，大家看。这个很长哎，嗯，就是我们的缩口很长，而且很紧，对，超紧，真的超紧的，超绷的。所以我觉得 size 真的包容性非常的大，超大的。因为像我爸差不多172，对，然后他穿 L 跟我同号，对啊，但他看起来 OK， 对，很 OK， 对啊，对，对，所以其实这个包容性超大，不管你是往下身高往下还是往上，对。对啊，我觉得超级超级就是很这个，我觉得这个板开的问题，对，这个板开的很好、嗯，就是我们很有信心，嗯，已经包色了，期待开箱，真的可以期待一下，真的白色，很多人我觉得很多人担心白色会涨，哦，对我有蛮多大家会有对，是不是很多人担心白色会涨？那我们找出一个除痣笔，快跟我说，是不是很担心白色会涨？股东大会就缺他们两个，对，说白色会涨。你看我这个衣服，我拉到这边，它就
就缩成这样了，紧紧绷着，紧紧，它不会滑下来，滑不下来。已经包色，看到紫色真的心很痒。紫色，下次有缘可以再用在其他的上面。对啊，对啊，对啊。对啊，嗯，超怕白色脏掉，其实不会。没有，我推荐大家去。我最近做衣服以后，我才知道一个东西叫过碳酸钠。嗯，在那个全联就是卖场里面就会有。嗯，一包才100块吧，这么大包。嗯嗯。然后你用那个呢，拿一个水盆，嗯，你把白色衣服丢进去，然后泡温水，温水，然后加那个过碳酸钠在那个里面，然后你大概温热水泡了大概1个小时，反正就放着。等到凉了之后，继续把水倒掉，再把衣服搓一搓，挤一挤水，然后你就会看到白色变回原本的白色，就是它的像领口这边比较容易黄，比较容易黄，或者是有一些污渍或者什么的，咖啡、汗渍什么的，你用那个东西泡一下以后就不见了。我有一件之前有一件衣服，一件古着的 T 恤，然后我买了，其实我都不怎么穿，因为想说我怕它脏掉，怕它坏掉。但是我后来发现，哇，那个领口穿了几次，其实有点污渍、黄黄汗啊，或者是什么卡在这边。然后我就用漂白水去漂它，结果一漂还不漂还好，一漂整个领口变粉红色。嗯，因为后来去上网去查，好像是漂白水遇到一些化学物质会变成粉红色，像是防晒，或者等等的那一种，只要有接触到这个领口。它就会变成被染漂白水上去，就会作用成粉红色。然后那时候想说，哇靠，完蛋了！我想要让它更干净，结果它变粉红色了。帮安迪老师的手机充电，可以吗？好，继续讲。然后呢，这个反正就是这个过碳酸钠，你泡完热水之后，对，它可以把上面的东西去掉，包含连粉红色，我那个什么漂白水，对，漂到变粉红色的这个那个痕迹都变成白色了，又变回白色了。啊、我觉得那个东西真的超神的，比漂白水还漂白，所以推荐大家。不用害怕，对，不用害怕，而且很非常的好取得。我跟你说，大家，我们这个因为老师的手机 iPhone 16 Pro Max 已经快没电了，我们播到快没电了，对，差不多了。对，我们现在刚刚就是跳出了那个已经快没电的、快没电的通知。但大家不用担心，再过3周，最多4周，我就会换成最新的 iPhone 16。到时候就有很多照片跟影片啦，然后手机也不会过烫跟没电啦。啊，然后我刚才想一下，反正我直播我会留个2天，然后我会放在就是那个短影片那右边的区域，所以如果大家那个这两天有想要截的，或是 Peggy 好久不见。或者是说大家今天刚刚前面没看到的话没关系，我会留个2天，就是等到下礼拜一我再收掉，然后让大家可以有时间可以再去看一下或是补，想要正面能量的时候，我好难过啊，又有能量了，这样，对啊，大家就是反正这是个轻松的感觉啦，就是跟大家聊聊，对啊，轻松，好，分享洗衣服的方法，对，因为我自己也很，其实白色的确会有这个，对，我很担心白色的东西脏掉，所以我自己网络上爬文，对，发现这个东西跟大家分享，所以就不用怕了，赶快喜欢白色的彩色，赶快去下，真的是不用担心，真的是不用担心，而且你看我那天穿那个在文具反斗城里面，我觉得真的是超搭，超可爱，超级搭，你遇到什么东西都可以搭得下去，真的超好搭的，我觉得大家真的是可以。白色真的很可爱，对啊，我觉得真的可以看看白色。白色是我最喜欢的一件，它就是你遇到所有东西都很好配。你下面配牛仔裤、配黑裤、配什么裤都 OK。嗯，对，大家去看我们对可达鸭。
老师希望我们结束可以再夸一下我们，你们大家都很棒，你们是最棒，你们是最棒的。现在学会洗白色，现在学会洗白色衣服更棒，更棒，白色衣服洗涤专家，白色染成紫色有搞头吗？没关系，那就变紫色了。他们是想要紫色的那一件，所以他们想白。我觉得没有什么搞头，因为人家我不知道，我没有染过，应该是不要了，因为染到那个线啊，那个线也是浅色的。等我们之后找到好的紫布的时候，再给大家。过碳酸钠泡完之后会有味道残留吗？不会，它没有味道，但是要手要洗干净，因为它泡完以后。手会滑滑，它那个过碳酸钠的粉其实还可以洗杯子，就是你杯子有茶渍啊或者什么，对，你可以去泡杯子，对对 对, 对，就是那个真的很好用，所以大家不要担心白色衣服，不用怕，然后不要被漂白水骗了，有可能会变粉红色，不要用漂白水，红水对，除了消毒以外，尽量不要用漂白水，对，感谢刘直播，很期待咖啡色字那一件，咖啡色字。哪里有咖啡色字？就是奶茶色吧，奶茶色中间那个比较像咖啡色哦，杏色的感觉是吗？有，它比较深色一点点。哦，好期待拿那杯子，我爱绿色。Midi 跟我说，他很低调，他不敢穿那个彩色的字在前面。那怎么办？你该怎么跟他说？他。染粉红色头发，他跟我说他不敢穿彩色在前面。对哈、哦，你在跟我，你在跟我开玩笑，彩色还要吸睛了，真的是不可以这样哦。我们不是不认识大家哦，大家要老实一点你说到有道理哦。漂白水真的不适合，对啊，漂白水真的不能乱用，对啊，就是只适合消毒，消毒而已。我觉得漂白水这个名字害很多人哎。我以前没有这么了解衣服的时候，会以为漂白水是无敌的，就是什么东西掉下去它就变白色。嗯嗯嗯，但并不是、欸。这个真的不能乱加，真的不能乱加、欸，不能乱加。三宝也可以这样洗，可以。嗯，它那个其实是属于温和，但是你我建议好像还是要你泡完之后挤干以后，还是要洗衣机再丢一次。对对 对, 對，还是就是你还是要用清水再把它冲，对，或者洗掉，对，洗掉，或者是用洗衣精再洗一次，反正就是去渍的一个步骤了。所以我觉得有那个东西，我现在白色衣服都不会怕。对，对、啊，包括一汗渍啊，夏天的 T 恤现在也开始准备洗了，收起来了，对吧、啊？准备换季了。咪露丢下去会变白猫吗？哦，有可能哦，它可能身上很多垢，因为它不敢洗澡。它是一个不敢洗澡的猫，没有洗过澡的猫。对啊，不知道不敢洗澡的猫滋味，所以有可能哦。人家洗完才发觉啊，原来咪露是白色的，误会很深。橘色是因为灰尘的常年的油污在上面变橘色。衣服穿过要洗了，才不会黄黄的。三宝背后图案会掉色。三宝背后图案要翻面，翻面就比较不会有这个状况。打错了，会一直支持你们的，你是心痛，谢谢心痛。心痛，这一次啊，对，这一次这个衣服，给大家看一下，近看一下，它的这个真的是非常的。精致，但是因为它是刺绣的关系，所以还是很建议人家反面洗，不然这个东西勾到它就聚集了。记得一定要反面洗啊！记得一定要反面洗。嗯，这件衣服的那个就在精髓就在这里了，这很重要。漂白水我从小到大都拿来消毒用，哇，聪明，从小就聪明，就像我一样。我们到现在还在三岁。对啊。杏色那件，杏色也真的很好看。他最喜欢的就是杏色。我最喜欢的杏色。嗯。原本还想再拍杏色，但发觉不行，不能再拍下去。每次都穿杏色。真的很多人说试胎真的很舒服，试胎真的是完全没话说、哦。
试胎就是那种你忘记自己有穿衣服的感觉，裸奔，裸奔感。我今天很想要裸奔，然后就穿上试胎。试胎那种就是你下楼买个菜或者什么，就是你无时无刻无时无刻都可以穿的。对对。但我觉得其实这个也是这一样的感受，因为这件衣服的材质也真的很好。对、啊、对, 对，这也是经过我们测试过的，对，包括就是穿起来的手感各种跟摩擦之后的那个结果会不会起毛球什么的，包括这个螺纹也都是我们测试过的。大家拿到这个螺纹一定都会吓一跳，因为这是哇，怎么有这么紧的螺纹啊？我的手穿得过去吗？卡住了，怎么办？讲的我们二碳螺纹是多松一样。谢谢明迪。对啊，试胎真的是，对啊，是这件也是哦，这件也是真的。但是这件就会相对于来说，如果真的到大冬天，可能里面要十度以内，它可能里面就要再搭一件，或者是再穿厚一点的外套，因为这件是我们考虑到台湾这边的天气，对，这大概可以穿到12月了。就是里面，OK、里面你十几度，我觉得是、OK、都没问题。然后要不然就是里面加个发而已，对啊，基本上就很够。对啊，对，因为这一件衣服其实也是偏透气。对，偏透气的话就是不会闷热，很亲肤、嗯，但是就是没有纯棉那么保暖。对，因为我们想到台湾大部分天气还是偏湿啦，就是这种湿、这种闷闷的感觉是最不好受的，所以我们都还是希望它可以透气一点。大冬天我会穿。不用，会有五宝。嗯，耗子哥会有五宝给你穿。五宝也会是我们这次也会把所有的布拿去测试。嗯。二宝的帽子，对啊，二宝的帽子真的蛮成功的。我看粉丝穿你们衣服，可是没看到可以叫。你说我们主动跟粉丝一起合照吗？嗯，你说现在吗？没有，理工女说在路上看到了。哦，会啊，当然没问题。T 恤是自创品牌，对啊，第一自创品牌、啊嗯，这个我们自己做的，这个我们一针一线自己缝，对，每件都都踩那个裁缝机，裁缝机，两周连续穿 NU 不重复，要换吗？两只穿一件，他一件穿两站是两周不洗 NU 这样。我讲到这个，我是还没洗过。不是、哦、，NU 的短袖 T 恤，很快干，对不对？对，也很快干的，对啊，超快干的。而且，我觉得，哦，那个材质真的是很魔法哎、欸！我现在到现在都很佩服那个材质，真的超快干的，吓到我。而且流汗也不容易臭，对。我不知道为什么他流汗为什么不容易臭。看来今年全马就穿它跑了。不行啊，马拉松还是要穿更薄一点的。我把它袖子剪啊，不要剪袖子，对，剪袖子。两周不洗大挑战。我佩蒂解释说，粉丝如果没看到你们，你们有看到粉丝穿的你的衣服哦，会叫他们偶遇吗？其实我看过，在公车站那边有看过穿一胎的哦，对对，嗯，但是我是在马路上，他在公车就是马路跟马路中间的那个公车停靠站，所以就没有了。蛮期待的，其实我觉得很有，如果能看到会很开心诶、欸。其实如果有看到的话，那特别我那天穿的很丑，就是我只是下楼买菜的，那你就变成我这样的。我觉得你的衣服很好看，我可以跟你合照吗？不要走，这样都偷偷直播，别故意抢架了。没有啦，我们只是跟大家聊聊天的、就是，请叫住他们。不是，那 Peggy 没有买吗？怎么会是他们？应该是你们啊，应该是我们。哦，好 ，Peggy 是不是没有下单、哦、被我们抓到了？细节很细节、哦，怎么可以这样呢？我们要情勒一波，真的。我们都在听那个两个腐女，我们都在听这个频道，听了这么久，当年还一起去上节目、啊，怎么会互相支持一下？应该也是很容易的一件事吧。Peggy， 我们彼此这么缘分都已经。这么有连结，有你们，有我们的。对啊，我们是不是应该要互相支持一下？好，背包是背包啊，这个是这个啊，杯子是杯子啊，怎么可以？对啊，怎么可以？啊
好吧，没关系。你们都没有抓住我，他有买。老板说衣服很好看，在哪里买？当开老板。你们要不要来我节目交货？啊！哎、欸，不能这样，不公平了。这样不公平，这样大家都叫我们去送货，真的真的这样不公平了。但是我们也许可以去访问或者什么之后了、啊。对啊，好久好久没有跟大家聊聊天，对啊，有一个 podcast 专业的感觉。对对对对，聊聊我们的情况、啊，是啊，聊可以聊深入一点的话题，可以聊现在。有没有什么好看的剧啊什么的、嗯？我也想交付。对啊，你看大家都只能面交了，不行，交付变这样不行，不行啊，不行哦。我们不要再互相情勒了，对。突然上节目宣传制作品牌的辛酸泪，顺便面交。其实没有什么辛酸的、欸，其实我觉得都还蛮开心的。只有吃辛拉面。宵夜半夜吃拉面，失眠的时候用电脑的，这个颜色还是那个颜色，就是哎，做品牌其实还蛮开心的。对啊，我觉得是很有成就感的事情。而且我这一次做这个，尤其有白色衣服、嗯，有很多朋友就是原本身边的那种老朋友，对，不管我在干嘛，那确定还是朋友吗？还是朋友，他也来找我。已经很久没有聊天了，但他找我是问我说这个衣服在哪里买，真的、哦？对啊，他说他 很想要，这是在哪里买？然后我就跟他说这是我自己做的，嗯、然后这样推荐给他。我觉得还蛮不容易的事，就是我们这个衣服，就是市场上其他人看到也会喜欢的，我觉得这很重要，对啊，嗯嗯。老苏讲话好有梗。今天我好开心，环台面交。因为老杜这里面装的不是绿茶，是什么？长岛冰茶。哎呦，我跟你讲，我们现在真的剩下12%了，这个最后倒数时间，我们这个手机电量是12%。好了，他啊，对啊，因为我还要留一点电，我要存下来，不然等下直接关机就真的没得留档了。对，这个很重要。好啦，大家周五晚上快乐，周五晚上真的。好，记得我们今天衣服已经快要结束了，然后预购快要结束了，直到明天11点。对，所以现在可能只剩下不到12个小时，12个小时左右。对，所以大家赶快去我们官网看看，没错，去看看也好。没错，因为真的很好看，看你就忍不住。对，是不是？是不是有人忍不住？ 是不是有人原本只是看了你，然后就忍不住？是有，有。对啊，就上去看看，然后好好睡觉，对，好好休息。11点以前，早起，谢谢早起来，早点起床，早点下单。对，闹钟定10点半，对，没事没事，还要再早点，在最后一刻下单。对对对对，只要有下单，都会有所有的活动赠品。好，好啦，大家晚安。拜拜。取消吗？取消。你不知道？拜拜。